跟着我的脚步，今天要带大家去探访我平常最爱去的唐宁秘境。在城市的转角遇见了 Las Piccola， 仿佛穿过了任意门，从台北来到了欧洲。层次丰富的夏恋花果绿茶，以蒸汽特制的绿茶为基底，再搭配草莓与蓝莓，最后以金盏花和矢车菊花瓣点缀，每一口都是惊喜。享受每一道精致且天然的餐点，每一口都是幸福好滋味。餐后来喝杯唐宁铂金茶，我最推荐晨光草原柑橘花茶。金黄色的柑橘花散发着芬芳的香气，喝起来甘甜的滋味美妙无比。一杯好茶，一处秘境，这就是属于我的唐宁时刻。